大家好，如果说冯绍峰的妈妈在赵丽颖加入豪门之后，开始横挑鼻子竖挑眼，开始看不上赵丽颖的低文凭和穷家境，以及连带出来的各种餐桌礼仪、家里屋外等等的生活细节，似乎让人有种本末倒置的错觉。因为结婚之前，冯绍峰妈妈对儿媳说的那么多的好话，咋就都忘了呢？为什么非要在两人结婚之后才开始放大和数落这些缺点呢？逻辑是不是有点混乱呢？其实，美满的婚姻有一大隐形的杀手，很多人都会忽略到，属于只缘身在此山中的感觉。它是一种非常微妙的心态，或者说是能力。它同时也是一个相当重要的权衡婚姻幸福度的砝码。无论它多了还是少了，都会轻易让情感的世界失衡，让婚姻的暖色失真。它到底是什么呢？它就是一种试图在婚姻中掌控主导的心态。任何婚姻说白了，其实就像一架双人的马车，或者说两人的小船，无论在大陆上驰骋，还是在汪洋中颠簸，都需要一个拿缰绳的，或者说是掌舵的人。这原本是一种必要的决策、良好的互动，以及并肩作战、同舟共济的参与感。然而，对于赵丽颖、冯绍峰的婚姻而言，因为妈宝的角色缺失，也就凸显出了冯绍峰的妈妈地位和角色出来，而后者便试图通过长辈的身份、调教的角色，参与到了两个人的婚姻当中。因此，所有针对赵丽颖的挑剔和画饼，其实都在突出一种与生俱来的优越感和全盘掌控的舒适度。这种追求主导、强势掌控的心态，自然可以帮助冯绍峰进入画室和户主的角色，却又跟个性独立的赵丽颖产生了根本性的冲突。因为两个人的婚姻，如果其中一方被反复弱化，甚至完全处于被动听话的层面，那么婚姻就开始失衡了，最终危险了。因此，也最终导致了一对璧人的婚姻小船最终还是不幸翻了船。这个案例可以说是婚姻中女方被动的失败案例。另外一个案例刚刚相反，则是恋爱中女方主动的失败案例。这个主角就是未婚先孕的歌手张碧晨。他在才华横溢的鬼才华晨宇面前，无论情窦初开的起初，还是婚姻梦幻的破灭，一直都在扮演着一个十足卑微的爱情配角。在恃才自傲的花花公子面前，他如同侍女一般，尽最大可能的讨对方的欢心，哪怕对方爱答不理，甚至直甩脸色，也无怨无悔，卑微到了尘土。这其实也无妨，因为为了爱情死心塌地的女孩或者男孩，在这个世界上并不罕见。然而，关键的是，你的付出倘若压根就没有回报，甚至连理解都没有的话，你那无条件的付出和爱就显得廉价无比了。因为无论爱情还是婚姻，真正的幸福源自于能够不断制造能量和惊喜的双方的互动，而不是欲壑难填的无底洞。扪心自问，天底下除了爸爸妈妈的爱，难道真有这样纯粹的无条件的爱吗？相信张碧晨的爱和付出，也绝对不是纯的单方面的付出而已，只是落花有意，流水无情。依旧陶醉于顶流光环的华晨宇，不会为了自己的女儿去放弃单身的自由，更不会为了痴心的张碧晨放弃更多的选择。婚姻需要平等，也就是平等的爱、平等的付出，以及平等的交换彼此的婚戒、承诺和未来。如果爱得太卑微，你就输了，不仅输了自己的时间、青春和感情，更输了自己的忍耐、刚强和自尊。无论赵丽颖、冯绍峰，还是张碧晨、华晨宇，明星们的婚姻成败或者感情纠葛，其实都能让我们窥见婚姻的真相和幸福的密码。愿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愿平等与幸福双宿双栖。